我是环保促救会会长陈姓雄。因为为什么今天我们要再来立法院召开这个记者会？县政府在1999年11月25日再发一个民调，民调通知说要把这个后龙工业区的面积修正范围再重新补正，送营建署来审查。因为这个案子呢，在我们1999年12月30日日期已经期限已经到了，我们就是要严正的声明说，营建署你应当保持立场，来维护我们农地地主的权利，所以不可以再给县政府再胡作非为，来沾他我们农民的权利。伊要搞收这地的目的，伊唔是为了讲伊什么，为了伊要赚钱，为了伊要来压沙，要甲在各个在甲财团勾结，要为了伊要赚钱的目的。伊唔是讲伊就讲啊，要让这人生存。但是阮这老伙仔咧，阮这地60分地然后收起咧，你来看卖啊，外围拢算平，干后人就好。阮这地几分地来买半栋就无法度，啊，阮是。第一个，我觉得我们农民要求的是叫起纲，就是说你政府已经是12月31日要退案，你就退案就好了，为什么不愿意叫起纲？第二个我要讲的是，是中央卸责，中央怠惰，所以才会县府霸凌农民。中央就是怠惰啊，他该作为不作为啊，完全没有补件的东西，退件就好啦，为什么还让他补证？所以我要提醒大家，是中央怠惰，县府才有机会霸凌农民。第三个我要讲的是，农业是循环的产业。我们看到我们的阿公、我们的会长都70几岁、80岁了，但是他还可以务农。这个普世的失业危机之下，农业才是未来就业的机会嘛。所以我觉得我们这样子放任农业的闲置的工业化，是闲置的工业化，不是对不起，不是农地的工业区化，而是农地闲置工业化。这个是不行的，这个是长期以来对台湾的稳定是会有问题的。你的 long stay 到底 long stay 到哪去了？你的 long stay 到底是真的还假的？农民跟你的距离为什么是那么遥远？而且是农民必须千里迢迢从农村从农地到了台北到凯达格兰前面啊，然后呢进总统府跟你澄清，你才会来处理。所以今天要来啊，我昨天晚上特别把总统府过往给我的一个回函，我想跟各位啊，我拿出来我再看，我心里面其实啊是非常的难过啊，他跟我们农民距离是这样的一个遥远，你的民意的到底是从何而来啊？马英九总统，你为什么跟我们农民距离是这么遥远？另外我昨天晚上也把行政院给我的回函我也拿出来，这是吴敦义院长给我的回函。请问吴院长，你跟农民的一个承诺到底摆在什么样的一个地方？你给我回函是回假的吗？其实苗栗县政府它这个所谓的后龙科技园区，它并不是真正的科学园区，它是污染工业，它要把苗栗县里面这些散在农田里面的污染工厂集中在一个良田的湾保社区。那其实苗栗县目前所闲置的工业区的土地就已经超过6000公顷，那我们这边整理的就单单两个乡镇而已，一个是苗栗市，一个是竹南市，就这么多。那这些散在农田的污染工业、污染的小工厂，应该赶快去用这些闲置的工业区，而不是去破坏良田。那我们请田秋瑾委员就这部分跟我们说明一下。我这边有一份资料哈，这份资料是我们苗栗县政府的那个工商发展投资促进会自己做的哈，闲置工业用地的那个查询结果哈。我们看到哈，竹南工业区哈，它未开发加闲置就2660公顷啊。那头份呢，头份这个镇的那个闲置跟未开发就1576公顷，那苗栗市未开发跟闲置就2083公顷，所以加起来是6316公顷啊，6316公顷。那我要跟大家讲，湾保有多美，湾保
是一个鸢飞燕来的地方。西伯利亚的小白鹅眼千里迢迢来到台湾，就落在湾宝，多有眼光。一个没有用农药、没有用化肥，主妇联盟专程采购的地方啊。今天刘正宏他用一个陷阱，他说他要把这个园区缩小，问题他园区缩小，把湾宝这些污染的良田、农业特定区、这个农业区，把它包在里面，为了他们的灌溉用水以及这些污染的这些工厂的空气，这些污染物实际上都会沉降在土壤里面，那就会变，都会流布到我们的餐桌上面以及我们的那个肚子里面。刘正宏他就是想方设法的，有这么多6000多公顷，苗栗县境内有6000多公顷的闲置的以及未开发的工业区，但是他还想染指湾宝。难怪我们的农民说他根本不是要设什么这个园区，是假设园区，真的要卖沙。这个是合理怀疑，刘正宏你不要怪农民，你自己的选民怀疑你，因为这个是无法合理解释的。那刚刚我们的朋友在讲说，他们现在连晚上睡都睡不安稳，为什么？因为刘正宏是有前科的，他会在3更半夜去突袭我们农民，去把人家的表土挖走。我希望今天我们这个国家还有大人吗？让一个屏东，让一个苗栗县的县政府的小小的员工，对我们农民说，院长说了不算话，不算数，院长、内政部长说了不算数，他们只听刘正宏的。我想请问马英九总统，你当时总统要兼党主席的时候，你说什么？你说你这样才好做事，我陪我们大埔、陪我们湾宝的农民去总统府，总统府就跟我讲说，总统管不到这个我们苗栗县政府，说这个是苗栗县的工业区。我只想请问，刘正宏选举的时候，马总统你有没有去帮他助选？马主席你一定去帮他助选，所以这个你就有政治责任。你所助选的人，你的党籍的县长今天要做出这种伤天害理、灭农毁农的事情，你还有心情还有脸在那边庆祝建国100年吗？所以在这边我让沉痛的呼吁啊，不要只顾建国百年放烟火，要低头看看我们脚下的土地，还有辛勤耕作的农民。今天来到台北，也感谢各位媒体朋友，大家这个拔刀相助啊，仗义执言，谢谢。能不能解释一下那个假设原征卖沙是什么意思？大概我们那个地哈，在地表下去大概有40公尺深，都是沙，但是长期累积的，就是西部沿海这个东北季风吹来那个沙。那假设原就是它真正的，我们是有刚刚田委员所讲的闲置空间已经很多了，不需要在这个工业区这些来开发的。而依我们的合理怀疑是假设科学园区，就是工业区个科技园区啊，因为在苗栗这边哦，大概我们可以看得到了，砂石利益团体、砂石民代一大堆啊，都是在搞砂石的哦啊，那个从挖砂石来卖啦，然后回填绘图啦、绘器物的，他们啊，因为2-3年时间他开发做完了啊，后面自己这个工业区有没有实质效益，有没有开发完成的，这个县长屁股一拍他已经下台了，后面的人去擦屁股，谢谢。这个科技园区要设的时候，我们的建设5年来由刘正宏做馆长来都没给我们建设，我们地方的建设完全停摆。你看见我们跟环保里不是苗栗县民吗？环保里敢没纳税金吗？环保里的里民敢没尊重你政府的这个政策吗？安尼有可恶，我无可恶。啊，佮甚至我即马佮讲一点，阮庙里有一个高铁站，县政府的公务既然唔免拆，县长伊的厝都唔免拆，啊，别位的人拢拆了了，伊都唔免拆，这什么理由？啊，阮老百姓的土地要讲征收，阮都袂使保留，这是什么代志？我跟大家报告哈，这个小白鹅宴做封面里面是什么？是所有的反对后龙科那个园区的居民的联署书，
70%以上。70%，这些反对的，整本都是，然后他们用这个美丽的小白鹅眼做这个反对的封，联署书，反对科学园区联署书的封面。所以我是觉得说，这些农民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 sense， 比我们的院长、总统都还要有这个高度啊。这个东西到底有多香多好吃哈？可能刚刚记者朋友已经有闻到这个香味了。这打开整个记者室，全部都是很香的这个在地农产的香味。这个是化学的这个腌制食品没有的味道，好，很香。那这边天宝菜头粿哈，咱客家想要吃的提来吃，好，了解一下这个所在到底有多好吃，咱的味道到底是边来个讲哈。这个真的是很好吃，那你吃了就有感情，你就会知道这个东西有多好。讲干嘛呀？我嫁你都有钢剪啊，你的温饱，你就跟温饱连在一起了，跟起来就去两船，都去两船。这水，你话干嘛？